5月30日，在《萌探探探案》中，黄子韬原本穿着毛领大衣帅气登场，结果刚走进站长室就被孙红雷直接拎着领子一把拎了出去，嘴里还不忘吐槽：“你怎么能这么对待你黄公子？我们富家公子黄公子可以说是毫无面子可言。”前面有黄子韬追着孙红雷喂龙虾，后面有黄子韬被孙红雷拎走，这两人在一起真是太闹腾。没想到我们大傻到了萌探，竟然把大家玩弄在鼓掌之中。尤其是黄子韬被孙红雷洗脑得非常严重，坚信孙红雷就是好人，反而怀疑起那英，不管怎么解释都不听劝，直接逼疯杨迪和沙溢，难怪叫萌探探探案，大家好像都不聪明的样子。孙红雷和黄子韬两个人简直就是萌探探探案的最大笑点吧。帅哥黄子韬，你也有今天。涛涛遇到红雷哥，秒变弱小可怜又无助的猫猫，只能无力挣扎，你怎么能这样对待我呢？黄子韬也不是孙红雷的对手，画面过于好笑，只能说黄子韬就是牛，综艺小神兽不是白叫的，直接笑喷了。